哎，你看，甲虫，不要过来！你怕？你不要过来啦！甲虫这么可爱，你干嘛那么怕啊？不是，我不是怕，我是有童年阴影，好不好？我小时候被甲虫爬进去，我裤子过，很恶心呐、嗯！你真的不要，真的。真的很恶心哎、欸！让他回家啦，好不好？哎、欸，甲虫掉进去了！什么？是草？什么啦？夸张哎，就草而已啦，草。梁琪，你真的很白目哎、欸。这很恶心，哪有人这样玩的啦？是哪有人怕虫怕成这样？干嘛啦？幼稚报复的男人，不要出人命就好。被准备骗一定会反击，通常最后都不会有好下场。我就是这么幼稚，才会喜欢你那么久。海默症的渣男，而我却心疼你，心疼你的情欲。Web TV.